前脚刹车，后脚使劲踩油门。这只长得像煤气罐罐的小猫咪叫股票，它是一只矮脚美短起司猫，它拥有着超跑的底盘，8戒的身躯，每天神经兮兮的，让人永远也猜不到它下一步要干什么。这不，一会在地上跑一跑，一会又去抱床，走着走着，突然就开始单手打碟了。好看的皮囊千篇一律，有趣的灵魂万里挑一，身形扑朔，眼神坚定，就问这可爱的样子有没有萌翻你？这简直就是可爱到犯规。有网友说，这个不是喵，是小兔子。真的是好喜欢这种可爱又神经的小猫咪。咱也不知道它为啥天天哪来的那么多奇奇怪怪的动作，可就是让人很稀罕，甚至感觉根本就看不够。看它一身的当当肉，还有它那小短腿，虽然长得胖，但依旧可以给你展示飘移和灵活弹跳。OK 了，那我随便唱了啊。哥们在家直播，他说分贝太高了，在峡谷之巅1103太超了。最关键的是，它这小短腿和其他小猫咪打起架来也跟闹着玩的一样。果然腿短这玩意只适用在动物身上，有时我都甚至怀疑这小胖墩上辈子就是只兔子。瞧他这兔里兔气的样子，网友都说没事别总是驱虫了，给这毛孩子也去驱魔吧。要不说这地板那么锃亮呢，天天有个推土机猫咪在拖地，想不干净都难。有时候大半夜的也不睡觉，还要自己在那里蹦跶，一天天的感觉它总有使不完的劲。那么你喜欢这样一只神经质的小猫咪吗？欢迎在评论区里留言。